世界万航台拢伫咱台湾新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黄平仁。讲到这2天，真侪家庭主妇，唔那家庭主妇，一般人去早餐店拢会讲，鸡卵哪会起大价？鸡卵强要卖富起，卵价一直酷起，实在是冬天呢，鸡母较无起毛子，佮爱换母后时机，政府补贴来求稳定。 但是鸡卵起价敢是有合理？人人要食，你我就爱好好来看这集，破解鸡卵计销的秘密。首先来紹介現場的來賓，頭一位是咱中興大學動物科學系名譽教授柯震中柯教授。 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那么第二位是东海大学特产与生物科技系的教授陈英和陈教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那么第三位是咱农业议题的作家焦军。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安，大家好。那么首先来关心啦，到底卵价？ 是毋是真正起了无合理？爱真正起甲挡袂牢。国内啦，这个鸡卵啊量变少，所以呢，2月13号开始，鸡卵呢1斤又搁起2块。那么批发价1斤52。这观众朋友可能无啥通好理解、无概念，但是这是史上以来上悬的计数。农委会按算，爱至少2礼拜到1个月。 产量才会较正常，不过养鸡协会呢认为，可能要等到清明节，产量才会稳定。店内底大会罐头什么拢有，只有装鸡卵的篮内底是空。就是安尼，贵人啥敢买？交谈状况就是比平常一般的量还要减少大概3到4成左右。 鸡卵供应量正紧张，为13开始，每台斤起2块，产地计销每台斤42块半，批发计销52块。中会历史观点，不止来买卵的民众买无，常常爱叫卵的便当店头家同款真困扰。从以前1箱500多张，到现在已经1000了，而且还叫不到蛋。 受天气变化，甲农民进行生产加群的调整影响，农委会按算2礼拜到4礼拜了后，产量才慢慢恢复回稳。按照目前的一个生产排程跟养鸡群的一些状况，整个换羽休产大概要2到4周，才会慢慢的恢复投产。那这部分大概是整个后续产销的一个变动，那我们也会持续的观察。 市价协会有估目前鸡卵1天的产量伫11.3万箱左右，目前减少差不多5000箱的产能，爱等老鸡太晏，恢复产能可能爱到清明节过后。应该还有一波的老去淘汰的数量，所以想要恢复应该是比较缓慢一点，清明节以后的吧。 量贩店甲超市业者表示，目前正常供应鸡卵计销并无起价，要甲消费者共度这一摆欠卵的危机。记者综合报道。首先呢，咱来头前来明白讲，这个卵价所谓的这历史新高呐，到底是悬去到倒位啊？一粒卵到底即马起到倒位？但一般平均，咱先来请问这个柯教授吼，咱即马一粒卵差不多起到差不多2角。 左右还是我？起2块，就是1斤2块，就是10粒2块，一粒就是0.2块啦。就2角，嘿，一粒起2角，嘿，一粒起2角。啊，这对一般消费者来讲，哦，比如讲你一粒搁较熬食，你一工食3粒，啊去6角。嘿。 啊，这对一般消费者来讲，这到底是什么意义？是安怎？安尼遮惊慌着？不管是养殖业者，这个养殖的业者，还是这个消费者，甚至是媒体，老师，你认为这是什么情形？我认为是起2块，大概伫电视观顶一看，哦，卵起2块，啊，所以我嘛呼吁咱这个媒体咧，咱来讲互清楚。 是1斤起2块，哦，唔是
因为毋是讲啊2起2块，有一寡消费者会认为讲哇一粒2起2块，所以有当大家心内惊惶讲啊哪起遐济，所以这爱小可澄清一下，澄清一下。这是事实面啦，但是我要请问到这个陈教授吼，我有这个图表吼，老师你甲咱看一下，这张图表吼伫面顶吼，咱台湾的这个鸡卵啊，拢是差不多是上下骹啦。吼，即台湾是色上深的吼，下骹咧蛇啊，吼美国吼，即个感觉色的，真悬，愈甲安尼，吼日本蓝色的，吼即头一眼的蓝色的，咱的鸡卵就从来无比美国甲日本的鸡卵搁较贵价咧，咱是即卖是感觉说真贵，这是啥物意思？还是自古以来，咱的卵就受到政府的这个补助，还是压制，所以无起价，安怎一回事？咱第一个，咱台湾农政单位对这卵价其实很关心，为了要稳定这个价小，所以这个价钱是不会很激烈的，对。另外就是讲，咱习惯这种卵就是这种价小，所以呢，突然间若有加2块，就感觉就有感觉的呢。就那就讲那个风吹草动这种感觉。但是他柯教授讲，那事实上一粒才2角啊，若讲互是大人听咯，就这2角，那么还好。但是我要请问陈教授的是讲。这个长久以来，咱的卵价安尼无安尼起吼，这是算作是反映成本的合理性，还是讲咱农政单位特别照顾咱一般的民众，安尼安怎讲？因为鸡卵是这个民生必需品所以我头头有讲过，你若起1块2块，大家拢有感觉那当然这跟咱农政单位。应该说，照顾一般的消费者有关的要平稳，让这个价钱卖安尼波动然后对这个产业，假如这个产业若是讲价钱安尼起起伏伏，其实对这个产业的发展性无好。这我来请教焦君这个还是讲卵价。对着咱整个消费市场咧食物这个采购的时阵，是有一个特殊的这个关键地位，所以卵价特别敏感譬如讲，敢若油共款，油一起，哇，其他的万物都起涨，还是卵是有一个真关键的这个所在，无奈安尼，大家媒体还是讲这个消费者呢，才惊吓，还是讲特别注目。其实这个卵价起当然毋是。即马较开始啦，其实前年的年底，差不多迄当阵，大家感觉要大盘要去产地要客卵的时阵，就客无啥有啊。一寡细盘当然就欠货一定价小就压起来。了旧年开始个俄乌战争嘛，俄乌战争大家知影个粮食尤其有币啦，这起价价就食有币嘛，所以前年就小可感觉卵无啥够。旧年开始个俄乌战争，这粮食的价小，饲料的价小个起，加上旧年大家个影响，咱个有Omicron嘛，一寡餐厅无度做生意，饲价想讲我饲遮侪卵，餐厅也无做生意，我规气就休困者，敢知影讲疫情遮紧就结束。等下结束，等下结束时，市场搁恢复这个需求的时阵，产地已经是为前年的年底到旧年的年中，其实就小可有一寡状况啦，这状况咱等下再探讨。是鸡母起毛一摆咧。所以坦白讲，拖到今年，我感觉主要是安尼，这边主要是第一个时间拖伤长去啦。就是讲大家希望讲，卵价应该回稳，像教授讲的。上好卖起落嘛，但是咱有一个预期的价小，比如讲30块、40块，但是伊久长拢无落来时阵这边个真正个无够无够你只要起嘛，
虽然起2箍啦，但是大家就是讲，你本来想讲政府应该甲压落来，结果压无落来，佮等到起来。我感觉这是一个消费者一个心理上的落差啦。吼，啊，当然，这个消费者预期心理是足恐怖的吼，这无一定爱食遮济卵啦吼，但是通多高收。会去炖的吼。就看到报新闻开始报讲卵无够要起啊，本来要1啊，就买3啊，啊本来就无啥够，佮愈无够。所以台北市的超市，你爱去看什么平价超市迄时选单，拢抢完啦，开门就抢完。但是你讲品牌蛋啊，什么冷鲜蛋，迄价钱较悬的，当然就够有村嘛吼。啊，所以谈到讲到这个价钱嘛，是一个问题，因为咱即摆价钱拢是用批发价去价啦，嘿。但是你若讲品牌啦、小农诶，这无一定有法度算到这内底来啦。啊，够较贵哦。是啊，所以啊，因就是有固定的消费者嘛，所以伊的量嘛袂济，啊，伊就是固定统一卖，啊，所以啊，一盒卖200，嘛是照卖啊。伊的批发价的关价和伊无关系。和伊无关系，吼。但是咱知影讲，咱台湾人吼，事实上，哦，观众朋友一个概念吼，咱台湾人吼，即马卵鸡吼，一年差不多4387万只，吼。啊，上新的这个卵鸡呢是3204万只，吼，啊一日啊需要2000万粒以上的鸡卵呢。老师，咱台湾人遮够食鸡卵，但是啊，佮逐工佮欠300万粒呢。这一般这个鸡卵是需求是用在哪里？互观众朋友一个概念，咱一般的家庭一日甲一家4口，一工食4粒，敢有通逐工食甲4粒去？啊，用鸡卵用甲遮济？有哦，因为这鸡卵从价起吼，从过去从价起，鸡卵算起来，你若讲用营养分来讲的时候，伊算俗的一种物件。蛋白质的上好来源那个吼，啊个过去这1、2年。外国拢伫咧报道，哇，食卵有偌好，拄偌好吼。所以其实咱台湾的这个消费吼，家庭的消费是拢有增加吼，甚至我有人讲，伊一日拢食2粒吼。啊，食2粒，你若讲一日食1粒就好，咱台湾2300万人，得爱2300万粒。哦，有影咧。嘿啊，啊，你搁有一寡去做鸡卵糕，搁做在其他去加工健身呢。我有看迄个健身的，一日单推9粒、10粒在咧推咧。啊，所以其实台湾的迄个卵的销售，迄个叫做消费量是有提高啦。咱有比别国较够食卵无？应该咱已经是达到在开放中国家、发达中国家的水准。基本的标准啦。你看，以前咱是食猪肉上济，即摆食卵的用要超过猪肉，哦，是安尼。老师，张老师，咱无食鸡卵，敢会安怎？敢有其他的替代品？因为这现不现？即摆学校的这个营养午餐啊，因为学校开学啊，营养午餐本来一礼拜食4粒，变做爱食2粒，啊，囡仔的营养无够，敢有啥物其他的替代品？若讲到动物性的蛋白质吼，就是牛奶嘛，肉甲鸡卵嘛，那这几种来比较，就是卵伊的 CP 值较悬，俗个大碗。俗个大碗，袂家己食啦。嘿，俗个大碗吼。然后，所以这个营养午餐每个餐点有一定的经费预算嘛。那要兼顾要顾营养，要顾俗个大碗，那鸡卵是真好的来源。那即摆无鸡卵是要安怎？那就来换咯，有得换吗？有另外一种方法啦，吼，就是讲改成迄个植物性的蛋白质啊，植物性就是像植物性像这个大豆啊、黄豆啊，这个。阮这种人健康去甲我讲，是毋炒菜啊，分的安尼啦，一粒做5个人食啦。哦，有的人是安尼，
比如讲加一个菜脯卵哈，内底甲放寡肠啊、青菜，让它的量增大。但是它是用一颗团扇是用牵根的吼，牵甲较大，看起来较有重量啊。嘿，是。这我来请教赵军吼，这个团扇即摆目前这个大时机，农委会是讲伊要来进口国外的这个卵啦，但是国外即摆可能我所知是国外敢有通这个时阵敢有通啊进口？我先补充一点哦，其实先进的国家吼，这个鸡卵的消费量就是人口数乘以1.1啦，一天食1.1啊，所以咱台湾2300万人，其实进步差不多食到差不多2500万粒，迄算正常，迄第一啦。第二，所有的农产品吼的通路其实拢行2条路啦。第一条就是咱讲大消费户啦，吼，就是人讲商业用途、营业用途这种的。第二种就是咱个人消费者，吼，就是你讲你去超市买也好，你去传统市场买也好，你买当然家己煮，迄个个人消费。其实个人消费这个量其实坦白讲拢无讲介大啦。上大是营业用的，好，比如讲你要做鸡卵糕，你要做西点，好，你要中央厨房，你要大餐厅，这种的量较是大的，所以即马进口卵其实去年开始进哦，第一批进的是液态蛋，好，液态蛋当然伊的保鲜的迄个方式还规念能够有差别，其实伊拢基于迄个营业用去啊。做加工用的，坦白讲，咱也食袂出来。无，咱食袂到啦，咱食袂到啦。吼，当然，其实冰箱是都有一寡较特殊的超市为日本进一寡较高级的鸡卵啦，譬如讲什么鲜食蛋啊、无沙门杆氏菌这种，当然量足少啦。当然，咱台湾无够是，其实咱若照农委会统计数据，咱台湾卵的自给率吼是99.8%啦。哦，这真特殊呢。就是讲。除了粟仔以外，吼稻米以外，其实卵是咱自给率上悬的，这个农产品。这嘛是一种特殊的文化。所以照理来讲，卵其实全世界拢共款，包括你讲新加坡无农业，但是伊伫边仔一个小岛嘛是饲两鸡，伊嘛是鸡卵爱自给自足啊，因为它两个教授过，因为卵是上俗的个营养上丰富的蛋白质来源。所以所有国家为着伊个国家安全，伊无可能甲卵这个物件放互进口嘛。因为你逐工爱食，你逐工拢食会到。所以台湾其实照理来讲，卵是袂欠较对啦。其实欠就是我相信两位老师就一定会坦白甲咱解释个为什么会欠的源头，其实是有一寡不可抗拒啦。我来请教高教授吼，即马即个时节是安怎会欠卵？头早交军有他点着。讲哦，本来是对着 COVID-19 吼，对着这个疫情的时阵，这餐厅都无开，规期吼，这鸡啊收的，咱就卖来饲。即马要现煮时要来开始哦，要来用佫袂好饲，量佫拄着这禽流感，吼，这真济是佫有具体的什么原因无？我这卵其实为前年吼，前年那农就讲农历是前年。要过年迄阵啦，就开始咧欠啊啦，吼，所以记迄阵啊，大家啊也会记迄阵啊，就是前年的迄个农历过年有一阵啊，就是冻涨嘛，吼，就是表示迄阵啊，卵就开始咧无够啊啦，吼，为旧年来一路过来的，哦，他拄有讲到，就是讲这 COVID-19， 哦，餐厅啊，些拢减去吼，减去慢慢为饲鸡笼可能得嘛有减饲啦有减饲数，所以旧年那就年1、2月份迄阵啊的迄个产蛋量比即马较少，嘿，较少对啊，迄阵啊敢若几箱迄阵啊敢若10万几箱的款，嘿，今年甲旧年比起来，咱今年即马嘛11万外箱啊，吼，11万箱，你若听起来就讲，旧年
那像讲生产量比即马较少吼，啊，即马哪会起价吼？对啊。啊，但是你这 COVID-19 即马收起来了吼，嘿啊，大家拢走出来，消费拢走出来，这是一个。哦，这咱讲介绍会起，啊，无甲这拢甲供需啦吼，供哦，甲需求大，嘿啊，需求大，这会造成就是讲啊，我要互你都供不应求啦，供不应求。啊，这供不应求，当然就是讲消费增加，另外就是生产这边，哦，你若讲你，哦，去年哦，国历去年11月、12月，咱你阵做生产12.4千箱左右，哦，啊，到今年，哦，咱莫讲去年啊，哦，他拄好比较去年，咱即摆讲今年即摆最新的差不多剩11万，哦，4千箱，11万几箱啦，吼，所以欠100-200万箱，嘿，100-200万了，100几万了去啦。哦，你一箱200粒啊，200粒嘛。哦，啊若1万箱，200万粒，对，200万粒啊。哦，啊，就才早讲咱即马佫欠300万粒。有欠300万粒，甲无欠300万粒，咁。以我看，应该是无遐济啦，无遐济，应该看。无啦，咱大家约好讲吼，即阵是著较食较少的，差不多。啊，介绍较咪较落来。哦，啊，所以这嘛是一个因素嘛。是。啊，过来就是咱所知，这个气候变化太厉害。哦，你像讲，当然是突然间烧热，啊，突然间冷。这过年前后，这2波的寒流来，哦，敢若以前。咱台湾即几年无拄着安尼嘛，啊今年佫特别拄着安尼，啊咱台湾佫一个饲鸡迄传统的鸡舍拢较开放性嘛，啊拢用磅礴安尼尔，啊所以你即个若正经寒的时，也是正经热的时，伊的产能量拢会落落来。一般你像讲，咱的体感温度，从体感温度较清楚。体感温度若超过30度，也是体感温度较低14度。30到14。嘿，安尼对鸡仔的这个产能拢有影响。拢有影响，拢有无好的影响。啊，咱若毋是讲环境的迄个外界气温哦，毋是迄气温哦，气温30度，假使若落雨，伊的体感温度大概34-35度去。过起来。哦，对吧？啊，你若而且个白皱皱，嘿，你若14度，14度，啊，你若搁落雨，差不多剩10度以下，嘿，啊，所以拢会影响到，啊，这是影响产量，另外一个影响迄个疫情，因为你寒也是特别，尤其是这2波的寒流，造成到一寡疫情，咱毋是干讲禽流感啊，咱搁其他的拢会受到影响，是，啊，受到影响，有的鸡仔就损失去嘛，啊，所以这个产能就搁减去，啊，尤其咱过年这站，咱今年休10天，啊，过去的传统就是讲过年这站2价拢会落落来，啊，所以真济因为去年丢入过来有一寡老鸡，然后过年这站淘汰啦，啊，无着退伍去啦，所以迄2才会讲为12万。4000箱降落来，剩11万几箱，所以降真紧，降真紧。所以这个原因啦。嘿，啊，所以你量无的时，你当然这个自由经济的时，就是爱起价嘛。是，啊，加质量嘛，嘿。当然是，咱是有看过一寡文章来讲，咱他也看到，他拄一开始我就问陈老师讲，咱台湾的2价是毋是合理？有反映到这个有互饲鸡的人赚到钱，啊，消费者嘛感觉合理，是毋是在即个卡头啊？比较其他各国因的2价，咱的2价算合理无？那你这个 COVID-19 之前，这个介绍应该是合理。合理，因为这个有合理无合理，迄个2价拢。马上会反映出来。是啊。啊，头拄啊，这个来宾，这个招商，伊嘛有提到讲因为时机的改变啦，
俄乌战争啊，迄个饲料原料拢起啊，所以佮加上徐老师有提到迄个禽流感，所以造成很多的损失。那相对的，迄个饲养成本饲用成本增加啊，所以就变成说，鸡农饲两家，伊若无利润可图他当然会反应。那最近的反应，当然可以看出他们经营上的难处啊，所以咱的经济是自由市场，让市场的供需去决定价钱。那目前是我站在另外一个第三者的角度，认为是价钱应该小可起者，是，这会使双方得到公平啦。对，这我来请教就这个条件有人讲日本的饲鸡的成本，或者外国的饲鸡的成本较低，就是因为伊量真大，因为规模真大，所以才有通降价。啊，咱台湾大部分80%拢是3万只鸡以下的这个规模。台湾这个特殊的生态，你甲咱观众朋友小描述一下，因为真侪观众朋友无了解这个生产结构。其实两家是真特殊啦，因为两家伊为鸡小鸡啊，到中鸡到开始生卵但是我相信老师会讲愈详细。其实这个产业链其实即马拢一条龙啦，就是为饲料厂因家己掠鸡，家己饲，甲鸡农讲你老啊，你卖饲啊，恁囝无要食我替你用，我替你改善设施啊，你着替我顾啦，顾好你的卵，我甲你装修啦，即马足侪大厂啦，咱莫讲啥，就是足侪大的饲料厂拢是即个方式，咱讲一条龙，因当然因的产品有品牌，家己有通路去卖，但是就是主持人讲的，这差不多占超3成。70%阁是传统的，你讲的莫讲3万只，5万只以下的这种，人讲小型的农场啦。当然小型农场内底应该嘛差不多几十场是改一种较现代化的这个饲鸡的方式。但是你讲这个到底台湾这个饲鸡的成本悬还是低你也照国际标准来讲其实你也进口国外的食品其实拢公定行情。你饲一只鸡平均我会记忆当中用荷兰上好的设备比达出门的，10当前炒一只鸡平均300块就，即马起到1000块啦。所以表示你饲1万只鸡，你的硬体成本就1000万啦。你莫讲掠鸡，掠一只鸡可能，所以这个资本家来饲鸡才会使。你掠鸡可能一只鸡5至35看你掠大细啦。咱平均切300就。你也用现代化的设备，搁掠第一批鸡入来，你来囤4000万伫遐等的，你也钓一个鸡瘟啊、禽流感，迄是规场拢死。所以到底这个生产成本要安怎算迄坦白讲是足歹算。所以这也有美角的。所以我头仔讲，咱为通路看嘛，咱通路有品牌，有小农，有营业用的，有早餐店用的。其实你看早餐店用的拢是人啊装来嘛，一人老师讲的200粒左右，迄种的当然大部分拢是小农、散户，搬上去产地收来，再来消费市场去放嘛。但是你也大厂一条龙的，其实伊拢拍品牌、装洗好的，送去超市，不管你看到大型的、小型超市，拢是遮的大。当然即马有一寡中的。伊嘛家己去拼，比如讲我着北部我有法度拼50间我着放，我中部放80间我着放，其实其实饲鸡饲两家的生态会牵涉到伊通路要安怎行，但是原则上就是2大类啦。所以他在交警讲到一个重点但袂当干那看到文章就是讲
即咱外国的即大量真大吼，所以生产规模大，啊，咱就爱当学，即嘛风险嘛无一定。哦，老师，尤其去到日本看因的参观，老师你甲咱的经验讲互消费者听。这是安尼啦，就是你就要改这个现代化的吼，若为外国进口入来，吼，他都要照常就讲，哦，一只爱偌济嘛，吼，为300几块，即要起价差不多一只哦，一只硬体哦，嘿，啊，得爱凑1000块去啊，干那硬体哦，哦啊，可能啊，你土地啊个。可能也无包括你内底哦，所以这嘛是真紧讲，有啦，要去起这嘛爱吼相当的一笔的迄个资金啦。啊，但是这个产家，咱这两家行业，是毋是有值得去改安尼？吼，投入，嘿，有得要投入。我的看法就是讲，你无一定就是你去。有人做甲安尼吼，我会使吼一步一步去做安尼，嘿，嘿啊有价值无？你若有这资金，我认为也是有价值，吼，因为回收，你若减哦加产能率加较悬者咧，吼，一般你若像讲即款现代化的密封式的，即摆拢会当饲啊90几周，吼。老师，你甲咱解说一下，饲甲90几周的意思是啥物？就是讲我鸡仔开始生卵，从18周、19周开始生卵，啊，直到生啊，伊会90周，做老啊，差迄阵90出来才退休，才退休，中间就无换毛，吼。啊，咱的传统啊，一般中间差不多到60、70周，真棒啊！你的产能率降落来。你的两个品质嘛歹去，你就无去经济价值，一定是爱淘汰。即摆真正来讲换毛嘛，吼，第二春吼，嘿啊，所以以这个整个来长期来看的话，还是必须要去做提升啦，提升啊，提升因为各国个人的迄个条件无同嘛，哦啊，所以像日本因的，咱台湾这嘛真正安尼做，企业出来做对吼，好啊，即摆。像他教官讲的，嘿，对3万只，吼，我查过3万只以下，还佫占大部分嘛。啊，这3万只大概拢上得起，有当拢翁仔某2个饲啊。老翁婆啦，嘿，从以前饲啊，即马，哦，这个事业已经是高龄化，少年都不爱食。嘿，啊，若少年无爱食，吼，啊，就企业来，哦，饲料厂就来，像他安尼讲，嘿，帮忙，哦，就是讲我甲你改善你的设备，哦。啊，你来甲我饲鸡，啊，你参与我一条，嘿啊，无法闭关，啊，你来参我一条龙安尼，吼，安尼落去做，是，嘿啊，这是未来一定就是一定爱行啦，爱行啦，吼，爱行。啊，咱政府就是爱徛伫这个做这个政策，吼，监督的立场，吼，去看，吼，较袂讲哇，啊，你拢大企业拢食这，吼。小资本的，小资本的去，啊，政府就是爱有一寡迄个。哦，这个美加个真济哦。美加是。嘿，啊，我的意思讲，台湾一定要行迄个徐贤厂的。洗算中心啦。嘿 ，CP 先的洗算中心，才会当甲一寡迄个疾病的传染，迄个链把它杜绝。尤其迄个。两箱，哦，弹箱啊，哦，嘿，弹箱你为迄个，得翻来手来，运来运去，运来到消费者佫等于这，啊，佫倒来倒去吼，这人啊，位遐来无一定等于啊，哦，啊有当然倒来倒去，所以咱政府过去嘛，毋是讲无做代志啊，嘛有做一寡代志。排查啦。嘿我的建议就是讲，政府未来就是这个 GP 先得一定要。设起来时，你这人啊，吼啊，在家农拢来参加这个中心为嘛咧做头家就对啦，吼啊由这企业去运作，也是要请迄个经理人运作。哦，这传统爱变新吼，爱变新啊！即摆你弄
拢交伊这个 CV center 来，因为你嘛是算头家嘛，吼，啊，你的卵拢交这 CV center， 吼，啊你100箱入来，啊你拉啊100卡，你我这边写好的100卡你搁载倒，前期想的你前期就是说啊，所以你遐甲迄个传播链，你迄 CV center 切断去，哦，才有可能。但是过去咱政府嘛是有真努力啦，但是整个自购款环境吼也无够。但是即马我咧想是应该做的时阵。好，老师，小咱这把哦，过来讲，我要先请教着陈老师吼，你甲咱介绍一下，即马饲鸡咱在台湾吼，主流咧饲鸡的这个方式是啥物？到底对着这个产量啊，对着这个价效有啥物影响啊？你先甲咱举一个传统的，还是讲即马上主流的？你摕了真侪相片啊，这是传统的哈，传统的。这咱细汉时看嘿，好啊，这种经营方式，那站在迄个生物安全来讲吼，它的风险就比较大，风险较大啊。第一个，它的麻雀容易进来啊。虽然即摆政府有讲咱围网，但是围网对于这个麻雀来讲，伊的粪便嘛有可能嘛个地里去啊。嘿，所以这个在这个生物安全来讲，就是一个较无奈哈。安全上的顾虑啦哈。是。啊，另外这种鸡场吼，伊的饲料换蛋力啦哈。饲料换蛋力的意思就是讲，我鸡要食偌济饲料生偌济，生几粒，偌重的鸡卵哈。那这种换蛋力嘛较差吼，啊，为什么较差呢？因为客来客去嘛，起码是歹。另外一个原因就是讲，伊的设备较差啦，哦，伊无像讲咱咱要盖的迄个水冷密闭鸡舍吼，伊的温度会当调控，那就会吹冷气啊，所以这个鸡一般上好的环境温度大概是21度。但是咱台湾的天气大部分拢是超过27、8啊呢，超过30几度的，啊，所以这不利于它的生产，啊，所以咱的产业嘛要爱提升这个畜舍。老师你有办法 ？OK， 这个就是水能密闭的哈，咱伫外观上吼，咱是看得出，对，不是，那是不是鸡条哈？好。除非你入去，你刚才讲哦，这是内底是饲鸡哈。那么，以水能密闭的鸡舍，伊是类似咱吹冷气哈，热天的时阵吹冷气。是。啊，伊的冷气为倒来，因为咱若食电太凶了哈，所以伊就是抽地下水，哈，地下水较冷，啊，伊抽上来，哈，经过迄个。水帘墙啊，喷雾，唔是喷雾，一个那是那个磅礴，啊，利用这个风扇吼，去改遐冷气吼，较冷，吸来整个畜舍，啊，排出去都是热风，啊，这种方法呢，对鸡环境温度较低嘛，吼，较适合于生长，所以伊的迄个采食量嘛较好，啊那一只都会生嘛，对不对？吼，咱台语就是讲一只个。这是外观。对。啊，内面安怎大？内面安怎大？只有一个相片吼，听讲是住2楼哦。这是高床吼。哦。这高床，啊，住咧2楼，啊下骹呢？是迄个叫伊的摆设，这就是楼骹，伊的摆设啊，这种高床的，甲传统来比较，伊相对吼，伊清大便的时阵吼，较好清，伊让机械化，用山鸟来清，吼，啊，比传统，慢慢去搞甲安尼，对，嘿，哦，老师。这种也是集中式的哦，吼，这种算集中式的，但是伊比以早安尼，大家敢若这个坐课桌椅安尼客小我已经较凉啊，啊有较厉害，
即摆就是咱要讲就是即种福利龙，吼，福利人啊，福利人啊，伊大概就是20只关一人，吼，啊，传统的就是咱住迄独人房、单身房，啊，这就是住公寓，啊，公寓内底有客厅，吼，啊，有迄个沙发，哦，迄种感觉。那我甲各位看介绍的是，什么叫做福利笼里面的那些相关的，就是讲动物也要有福利啦。嘿，好，比如这就是产蛋区，哈，还有注重迄个鸡仔的，那就咱人的个人隐私，哈。哦，啊，个查起来。嘿，查起来，啊，互伊比较安心的产蛋，哈。这就是类似咱讲的产房啊，哦，产蛋区啊。啊，伊内底其实还佫有迄个磨爪器，啊，伊会去用个骹脚去拔，哦，啊，互伊表现迄个自然行为，哦，自然行为。做义牛啦，无动物拢有这个。对，啊，而且吼，咱知影鸡仔暗时拢会去树顶，嘿。啊，伊遮嘛有提供迄个栖息架，你跳去踮遐，踮遐休困。哦，所以这叫做动物的福利啦。嘿，是。哦，福利笼。嘛有一种伫澳洲讲有事件的，讲是去放去这个鸟笼外吼，啊，互伊踮咧野地内面生产，这种的。这都是放牧的，哈，放牧的，啊，就是有提供运动场，哦，互伊活动，哦。但这种胖是成本搁较悬哦。当然较悬，嘿，所谓较悬就是讲哦，伊无法度饲较济只，啊，相对伊的迄个成本就会比较增。啊，这个消费者家个人最注意啦。嘿，哦，好，啊，各位观众一定会讲，啊，落雨要安怎？迄鸡仔嘛惊南雨吼，啊，所以内底伊嘛有室内的蓄设。伊若落雨的时阵，就移来内底。啊，咱这个看就是讲，伊遮有迄个红红的这吼，这就是讲，伊鸡仔若要生的时，会当跳开遮，这个产蛋箱，吼，安尼。哦，是，这是即马较现代化的啦，吼。这我有请教一个教官吼，咱台湾吼，尤其你对产销吼这种研究吼，咱台湾。在这个各种的这个饲鸡的方式当中，你个人建议或者是你感觉台湾上好的这个条件之下，应该是倒一种的生产方式较好呢？其实回答主持人这个问题吼，进前其实我相信有一个爱先解决啦，就是讲，因为我过去伫北农的时候，我学着讲哦，原来蔬菜水果要安怎分级，好特优良。吼，迄是当初省政府时代和中兴大学的教授吼，啊农林厅的官员，拍袂完去创一个标准，啊去教农民，你水果蔬菜采收落来了，你安怎装箱啊吼？坦白讲，咱即马鸡卵吼无分级标准，有影呢吼。吼啊，所以你无分级标准时，你要安怎去源头讲？我要安怎？管理啊，用什么方式去设什么的卵伫市场是 A 级啊、B 级啊、C 级啊？咱即马当然有什么动物福利蛋啊、平饲养殖啦，迄拢随在伊讲的吼。无，迄当然是迄是生产端的认证嘛。我即嘛是讲产品的好歹，就是咱通拄讲，这卵壳伤薄啊，还是讲放伤久啊，是讲换毛的鸡生卵，还是讲出卵蛋，一定我相信。老师因专家一定有法度设想一个，咱台湾。所以你认为关键应该爱分级的。啊，当然你分级好，消费者就以家己的需求来买伊爱的卵嘛。啊，共款生产者就知影讲好，即马这市场，比如讲什么款的，这款的这个需求较大，我就用这个方式来管理，卵就符合这个规格就会使啊。所以到底是对一种方式好歹，其实坦白讲，不一定。迄就是看市场要爱啥。哦，这果然是这行销专家，这产销专家。但是我要请教着郭教授哦，咱这桌顶吼，这几粒卵哦，你甲咱小虽然镜头看到镜头有当啊翕到吼，甲咱消费者小讲者，
这个卵哦，要选卵的时候，那看卵有啥物美感？他拄啊，照常咧讲这个卵的分级啊，吼。咱台湾了欠讲分吼，什么 A 级、B 级吼。咱台湾即马迄个品牌蛋拢干啊，就是讲，拢干啊，讲我是好卵，几 gram 到几 gram 吼，啊会当克落安尼盘啊，吼，即马是分级干，大概分到这啊。低于这里哦，啊高于这个，就是咱讲哦，这国外蛋吼，啊这是胃重量。哦，去分的重量啊，啊，那咩啦？进一步去分的是讲，伊拢咧推销的时候，拢讲我是好蛋，我是好蛋，安尼。系啊，进一步去就讲，啊，这粒手头的，这看，哦，啊，这粒卵到底是健康的，哦，也是讲，这只鸡啊有各样过，哦，啊生出来卵，哦，啊像这粒，哦，这头只就粗粗，对吧？吼。哦，摸起来粗粗，啊，这就一粒啊，哦，粗粗，一粒的，这有一粒。我俩做一粒的是较野性。嘿，一般就是讲，真济过去讲啊，这卵较新鲜的，就有一粒嘿，啊，掺这无共，这是集中伫这个盾端，吼，较大头的大头的，也是你这尖头的，尖头尖嘛小块，吼，有各样。这是啥物代志？嘿，这个变成讲。伊的这只鸡啊，伫这个生产这两个过程，有做这，就是讲伊的输卵管吼，遭受到这个这个病毒也是细菌的感染过吼，尤其像讲像讲咱迄个 IV IV 台湾到处都有嘛，就是讲传染性呼吸道这疾病，但是老师，安尼这种人会食入袂？这没有问题。伊这是讲伊的输卵管有受到影响，受到影响，比如讲受到这个病毒的这个刺激还是什么但是无问题就对啊。那看到这，就是讲啊，这可能赶紧去验一下迄个鸡仔的血，这个 IV 的抗体也是某种。疾病可能是毋是伤低？所以在分级的时阵，伊应该毋是上好一级。你若讲要分 A、B、C， 你落去的时阵，迄个还阁详细分级啊啦。你像讲，即摆因为品牌蛋，像我交某食品公司，食品公司伊即摆去，伊嘛是讲我合格的入遮尔，伊无分讲，你这是1级的，这2级的，这啥物级的，伊嘛无分，但是。伊会去采样看内底内容物，咱的好用的这个蛋黄的高度，伊要爱偌济，爱就是合格的，介绍偌济，剩的你不合格，伊介绍伊拍落去，伊搁再较。老师，第二个问题，咱安怎来经卵除了这个外观以外，趁提手安尼去叮当，爱叮当。这叮当，这变成讲你要真有经验啦，你若看起来，这两拢差不多，你伫咧手叮当，这粒哪像较甜，较甜，伊内底一定就是蛋黄较大粒，也是伊的卵黄蛋白较济，所以较重。所以真济卵就是讲，看起来都无偌大粒，那会拢超重。有诶就看伊足大粒，无遐重，你。内底的可能迄个卵黄蛋白较稀，卵年可能较细粒的煞。听讲有一种用药的哦。用药的是，那内底迄个卵黄蛋白若稀的有声啦。切。你这两卵若刻落去水里，水比重，水的比重是1嘛，伊若沉落，这就表示袂歹。新鲜。你若扣浮起来的，这个无奈。这就是。较无新鲜啦，就是内底迄个较轻。所以咱上基本的，咱上无厝的买回来就知影。你若有经验的人，这粒卵摕起来，做这点看下，大约你会知影，但是这要有很有经验的人啦，但是你若讲要分级，你要有科学依据嘛，你不能讲我摕起来讲，这粒较重 A 级也袂使啊。一定就是讲你要有标准嘛。标准，你的卵壳是安怎？你这番。采样来，你内容物是安怎？
这样去分安尼可能。是。那未来要走上分级的话，就是外观跟内容物拢要兼顾啦。就外观嘛爱看，内容物嘛爱做一个分级的这个标准。系啊，所以咱这目前是要欠这部分。是。好来，杨老师，早柯老师也讲洗选中心爱成立，赵军就讲分级爱处理，这两种在台湾即摆目前，养鸡的这个市场，尤其是两鸡的这个市场当中，其实这种讲法咱拢听真济啊，长久以来要安怎做，尤其现主席这个卡头应该按马上来做什么代志，互咱台湾这个两鸡的这个市场会当较健全的。消费者嘛较有意识，尤其咱做这节目主要是要大家食较健康嘛，老师。他都徐老师有讲到讲迄个 GP 中心啊，蛋的洗选中心那伊的经营方式呢，就是可能就是20家的20间的蛋鸡笼大家拢是股东大家共同经营。那有的人讲我的起鸡我不懂得经营，没有关系，咱可以比照那种合作社专业经理人来做管理。那三小班安尼啦咱台湾一般对这个合作社不是很有信心，因为有很多的失败案例。不过据我所知，像嘉南羊乳厂，它就是一个很成功的案例也就是它把经营者跟生产者是分开的。生产者你就是把东西交给我，那我请专业经理来管理，所以它是成功的。那问题是，我们刚才徐老师说，其实在政府几年前就想要推广这个洗选中心，但是一般的生产者在观望，观望。观望的结果呢，那农政单位呢就要带头，怎么带头呢？类似这个咱的底下有拍卖市场，自从有拍卖市场之后，整个猪价都稳定别像讲安尼起起落落。我像较早我读高中的时阵迄猪仔囝离路边就当捡着，就是猪价歹嘛同样的，咱若讲到咱这个两家嘛是安尼，就是政府带头来辅导辅导的时阵，政府的资金都爱灌注并不是让这些蛋鸡笼呢，我应该去看啦，家己去补安尼去补的结果就是，所以技术资金拢爱到位啦。但是都是采用共同制啦。什么叫共同制？也就是说政府出寡资金来给辅导蛋鸡笼伊嘛爱出资金因为有政府伫咧做后盾所以大家都较有信心无你若讲我要成立一个洗选中心我土地土地问题过来遐废水要怎处理这就是爱政府来辅导。是，佫真侪妹妹较家己。对。好，我来上后尾3分钟我来请赵军来甲咱讲，尤其咱台湾这个特殊的环境，有人讲咱亚热带啦亚热带，所以饲鸡本来就有天生的困难足烧热。但是我看人新加坡嘛是真烧热咧处理，资金、技术甲知识，教授拢讲甲拢有真有这个过去养鸡的这台湾到底欠什么？是欠消费者意识，所以爱要求讲我就爱分级，还是安怎？其实我感觉这边这个技能介绍起起落落的代志其实徛伫农会立场伊手头会使用的这个手段其实差不多拢真崩去我是认为坦白讲经济学讲的内外因素啦不管是 COVID 造成的消费端的变化，还是讲外部俄乌战争的饲料的起价，其实这拢唔是政府会使去要的啦但是就是问题出现时，我相信该用的手段我相信老师嘛，大家拢知影嘛，产业内底
会使做、会使放的、会使辅导的、会使用的，其实各拢处理落啊。所以，其实你若讲最后要创啥，我是感觉坦白讲吼，鸡卵无即个拍卖的即个制度吼，啊坦白讲就是用搬商和即个生产者引起议价即个代志吼，可能爱思考一下，看有法度去改善。爱拍破。上好爱拍破吼，爱搬商，无即两商搬商有搬商的功能啦，但是我是讲即个价格形成即个代志哦，是不是会使更较透明？就可以用拍卖的方式，老师敢唔同意？无一定是拍卖，但是就是会使较透明些。用拍卖的老师敢唔同意？拍卖这两产比啊，较不一样啦。哦。但是介绍呢，较透明，敢有法度？嘿啊，介绍的。